当所罗门王建造圣殿的时候，他用了7万人扛抬一切的材料，他用了8万人来凿石头，他使所有的石头能够预先的准备好，而且预备所有的材料。当建造圣殿的时候，锤子、斧子、任何的器材的响声都没有听见。每一块石头在运到耶路撒冷之前都是凿好的，都是预备好的，免得有石头排不上用场。如果我们知道神对我们每个人生命上的一个计划，我们真是巴不得自己能够赶快的预备好，能够被神所使用。石头需要工具的才能够凿成合用的一块器皿。我们的灵命也是需要神的磨练，使我们的灵命能够成熟。我们在彼得的身上，我们看到神的塑造，在他生命之中有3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就是当主耶稣基督看到西门彼得的时候，主耶稣就对他说，他说你是约翰的儿子西门，但你要被称为基法，基法翻出来就是彼得。西门本来的名字是蒙垂听的意思，那当他的弟弟安德烈听到使洗约翰称耶稣为神的羔羊的时候，他就到去找他的哥哥西门说，我们看到，我们遇到弥赛亚了。照着彼得的名字，我们知道他在平时也就是一个敬畏神的人，他也像其他的以色列人一样在等候神的应许弥赛亚来临。当他的弟弟告诉他我们见到弥赛亚的时候，他就尽管跟他的弟弟一起去见耶稣。耶稣说你要成为基法，彼得翻出来就是石头。主在他的身上看出他的美丽，就好像意大利艺术家 Michelangelo 一样，他在一个人抛弃丢弃的一个大理石里面，他看到那年轻的少年大卫的一个美丽的一个杰作。主耶稣今天在我们的身上也要看见你我的那个美丽，好像主耶稣基督在西门的身上看得彼得，在雅各的身上神看到以色列，在扫罗的身上主耶稣只有看到保罗。在他塑造之前，主先开他的眼睛。有一次在海边，主耶稣基督讲完道以后，就告诉就吩咐彼得西门说，西门说把船开到水深之处下网打鱼。西门说什么呢？西门说，夫子，我们整夜劳苦并没有打到什么，但依照你的话我就下网。当他们下了网以后，就圈住一大群的鱼来，甚至需要2个船才能装满，甚至于船都要沉下去。彼得看到这个情况，他就伏伏在耶稣的面前说，主啊，离开我，我是个罪人。他从称呼父子，当他看到主耶稣所做这些事情，他称他为主啊。他对主耶稣的改变，对主耶稣的观念改变了。
而且当他跟随耶稣基督的时候，他看到主医治他的岳母的疾病，他亲手参与使五饼二鱼喂养喂饱5000人，他更是与主耶稣基督一同走在加利利的海上。哇，彼得接触认识主之后，哇，他的生命是何等的兴奋，每天都要看到新的事情，每天就要看到奇妙的事情，使他的灵命完完全全进入一个丰盛的里面。我们的生命是否也有整夜劳力却没有打着什么的感觉吗？我们常常在工作上，在事业上面似乎没有什么成就，没有什么成就感。在前一阵子年初的时候，美国的移民局执行全国的移民法，在纽约有180位的非法移民被送回中国，他们一切的努力花了几万块的钱来到美国，结果被送回去一无所成。有很多的人因着沉重的债务无路可走，甚至于选择那自杀的路。我们是否在生活之中也是好像整夜劳苦却得不到什么？我们要学习彼得，彼得说依照你的话我就下网，我们何不照着彼得的样式能够试试看，把我们的主权放在主的手中，让我们能够完全的顺服在他的里面，我们就要看到奇妙的事情。所以彼得认识主之后，有一次在主耶稣读盘山福音，因为他说我的肉吃我的肉喝我的血的就有永生，在末日我要叫他复活。有很多人没办法了解他在讲什么，这是讲到主耶稣基督将来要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成就救恩的那个意思。但是很多人因为没办法接受这种的说法，他们就退去不再与他同行。那耶稣就回头对12个门徒说，你们也要离去吗？西门彼得回答说，主啊，你有永生之道，我们还归从谁呢？我们已经信了，又知道你是神的圣者。今天我们对神对主耶稣基督认识多少？我们还跟随谁呢？今天我们跟谁？跟随谁？10月的大选，我们现在正在查看看谁哪一个总统可以帮助我们能够解决这目前经济的问题，银行的破产，而且非常严重的情况。我们在礼拜五晚上我们查经的时候，我们这次看到说整个美国的经济真是坠在一个很危险的地步里面，股市上上下下，这个我20年之前已经了解了，不再敢信靠这些，因为在世界上没有一定的事情，没有那个不改变的事情。